个52岁的这个大哥啊，那他就是以前可能是做一些比较灯红酒绿的，那所以他可能本身就是抽烟喝酒比较多啦，那所以在40岁、40几岁就开始出现了一些这个男性功能障碍的情形，他就是跟太太要恩爱的时候，发现无法进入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帮他除了口服药物之外呢，我们就合并了这个低能量的阴茎震波。那这个震波的话，它的疗程1个礼拜是1次，然后原则上一个疗程要6次，所以是6个礼拜。那打完之后，他其实就有显著上的进步。他现在就说，他其实跟太太都可以，不只可以进入，还可以完成啦。所以我会戴手套，然后辅助他的阴茎，然后打在阴茎的背侧，就是这样子的声音。我们就会前后滑动这样子。一般来说是打2000下，然后打完2000下之后，我们请病人轻轻的扶起他的这个阴囊的部分。我们要打的第2个地方是阴茎的角，阴茎的根部。那打完4000下之后，其实很快，我们大概15分钟到30分钟就可以打完。原本是我们所谓的这个不带皮小黄瓜，不带皮香蕉的硬度啊。那后来大概是可以到这个带皮香蕉到这个小黄瓜中间3到4分的硬度。他自己觉得，至少每一次交卷都还有60分及格这样子，太。